警报一夜拉响，关键时刻，山东舰火力全开，所有战机全部起飞。据观察者网，日本防卫省统合幕僚监部（以下简称统幕）今天在发布一则涉及我山东舰编队的中国海军舰艇动向通报。通报中称，海上自卫队持续在太平洋海域观测到以山东号航空母舰为核心、多艘护航舰艇组成的中国海军舰艇编队。期间所观测到的编队舰艇数量和组成有所变化，最少时分别为山东号航母、一艘055型导弹驱逐舰、106延安舰、一艘052D 型导弹驱逐舰、164桂林舰和一艘054A 导弹护卫舰、571运程舰组成的4舰编队。根据日方披露的数据，过去一周，山东舰舰载机起降架次为380次，其中240次是 J-15 战机。按美方披露的数据，山东舰最多能搭载36架歼15，简单换算一下就是，即使山东舰这次出航是满载，也做到了每架歼15每天至少一次升空，当然也不排除一次有多架战机升空。前面我们说了，山东舰选定的演习地点离台岛、菲律宾、钓鱼岛都很近，考虑到 J-15 超过1000公里的作战半径，这些区域都在我航母编队的覆盖范围内。由此可见，山东舰这次演习完全是为实战服务的。据台媒报道，山东舰编队此次赴西太平洋训练，途经菲律宾北部巴林塘海峡进入西太平洋，而非常走的巴士海峡直接引起日菲等国家关注。巴士海峡是中国台湾岛跟菲律宾吕宋岛之间的重要航道，也是中国军舰和战机前往西太平洋的重要航线。巴林塘海峡是菲律宾巴布延群岛以北的水道，东接太平洋，西连南海，这就表明山东舰编队直接由南海前往西太平洋。台岛东部海域是围台军演的重点，也是在未来实现祖国完全统一的军事行动中外部干涉力量进行投送的主要场所。在东部战区例行实施的绕岛演习期间，山东舰经常与之配合，在台岛东部进行演练，目的正是在于利用航母在远海区域搭建起防空反导网，抵抗域外干涉力量的袭击，并配合导弹部队进行区域拒止。本次远洋训练的航线和站位，也是在此前多次远洋训练中锤炼的驾轻就熟的区域拒止站位。2022年5月，辽宁舰航母编队在西太平洋进行了2周的训练，期间日本统计辽宁舰在10天内共进行了超过200架次的歼15和直升机起降训练，平均每天20次左右。而在当年年底，辽宁舰再次出海远训时，日本统计到在12月17日到27日间进行了约260架次训练，后来在28日至31日间又进行了60次。那么我们可知辽宁舰的日平均舰载机起降架次应该就在20-25架次左右。但这可能因为当时辽宁舰仍是训练舰身份，因此舰载机起降应该还是以培养新飞行员和航母舰员为主，所以强度并不大。日本针对山东舰的办法是持续跟踪监视，而美国海军的办法很有意思。日前，美国海军对外发布了一组佛罗里达号巡航导弹核潜艇的照片。在这组照片中，这艘核潜艇正在关岛的阿普拉海军基地装载战斧巡航导弹。一般来讲，美国海军核潜艇的动态属于高度机密，是不会轻易泄露的，尤其是核潜艇装载武器这种画面，更不可能公布。但是美国海军这次一反常态，不光主动亮出了这艘核潜艇的位置，还秀出了装载武器的画面，这确实非常罕见。这是中国海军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冲出一岛链的集中行动，其战略意图是不言而喻的。不妨可以认为，这就是对未来台海、西太平洋发生重大事件的一次大规模预演。未来要确保台海内线的安全稳定，中国海军就必须要在一岛链的外线投其不子，形成对一岛链美日基地的内外夹击能力，并有效拒止从关岛、夏威夷方向过来的干涉兵力。这一最新的海上布局非常让人期待，令人振奋。中国海军的战略布局越来越现实，越来越坚韧了。可能有这样的疑问，美国在日本、韩国、菲律宾不是有众多军事基地吗？非得用航母吗？美国在西太平洋有大量基地不假，但其作用有限。美军基地内的机场、机库、港口、船坞都是固定目标，
以解放军强大的导弹实力，一通齐射下来，基地内的战机军舰损失惨重之下，就难有作为了。再者，战斧、AGM-158 这类巡航导弹在中国这样的强国面前作用也不大，一则二者基本上只能打击固定目标，且因价格昂贵，美军的库存并不多，更不要说解放军的反导能力强大。